啊，刚刚8号直线都干断了，我勒个去，这根本不是巨物，是怪物吧？蛙哥现在心跳加速了啊，手开始发抖了。好了啊，看这一盖了啊，看你家蛙哥如何 KO 他。哎，哇，到了啊！哇，哇，来了啊！哇，这条大了，这条大了，哦，这一条不是一般的大啊！哇，呀，好，来，再怪到他喇叭都冲出去，我就拉不回来了啊！哇，什么家伙？什么家伙？哇，动都不会动这鱼！呀，哇！我这边来了，我这边来了！哇！哎呀！给我起来！哇！杠是杠，拉不动，根本就拉不动这个鱼！哇！干嘛大戏？哎！哎呀！呼呼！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哇！哇！整个人都不会动了。哇喽！啊！超级大家伙啊！哦。